Hello，各位大家好，我们今天来探讨一下两边啊都来到104总评了，然后看一下他们有什么特点。第一个一定是108的 Siakam，那第二个特点他们都有107的中锋，第三个特点小前锋好像需要用到一张105，再来大前锋的话替补他们都是用106。好，那其中大前锋106的部分有我知道的，目前看到是两张，一张是 Kuzma，一张是 Ilyasova。那中锋的话可以抽 Dwight Howard 跟 Marc Gasol 这样子。那他们中锋都配102，对。那因为107比较难抽嘛，如果你两张都抽到的话，当然是最好。那反正呢，我们总共10张加起来总评要来到103.1036，对，这样才会升到104。那当然啦，比较建议各位可以使用左边吧。我觉得左边比较好一点的地方是，他用的104以上比较少，他大部分后卫都是用102，对，都是用102。相信102应该是比较好抽一点啦。不过我个人是还没有抽到 KCP。不知道各位有没有抽到？那以上是给各位做参考。那我现在进度是来到103总评，目前应该就卡在我的中锋还没有抽到107了。各位祝福我啊，谢谢啊。那我们今天就到这边。那有任何问题的话，也欢迎，可以用 IG 私讯我，会比较方便哦。那我们下次见啦，拜拜。